你要问一个韩国人什么是他心中的第一美食，得到的答案一定是辣白菜。有些嘴硬的可能会不承认，那可以直奔他家，打开冰箱，然后就会发现满满一冷藏柜的辣白菜囤货。即使身在他乡，韩国人的冰箱里辣白菜也从不会断货，一年能吃掉上百万吨的辣白菜，人均35公斤，撑起了韩国餐饮业的半壁江山。你可以嫌弃韩国人踢球脏，但要相信韩国辣白菜的品质，毕竟90%都是从我们东北进口过去的。制作辣白菜的精髓就是注入灵魂的辣酱，把一颗颗洗过澡的大白菜抹上用各种蔬菜混合辣椒调配而成的辣椒酱，每个细小的角落都要给它掰开，均匀的涂抹，不放过任何一片菜叶子。辣椒酱不能太多，也不能太少，不然就没了口感，失去了灵魂，变成了咸菜。最后把抹好酱料的大白菜装箱封装，就可以送上餐桌了。看舒服别忘点个赞，点个关注啥的，捧捧人场，谢谢了啊。